原标题：汉武帝所喜爱的汗血宝马真的存在吗？曾为此发动两次战争，日行千里，汗流如血，价值连城。这是无数文学作品和影视剧对汗血宝马的描述。这令不少人感到疑惑，汗血宝马真的存在吗？如果有，为何会流汗如血？翻开我国的历史，你会发现在史书中真的有汗血宝马的痕迹。我国非常有名的史书《史记》就记载了关于汗血宝马的故事。《史记》记载道，汉朝时期，张骞在出使西域之时，在一个名为大宛国的国家看到了一种马。此马很厉害，耐力和速度十分惊人，不但能日行千里，还会从肩膀附近位置流出像血一样的汗液，因而人们都称之为汗血宝马。当时汉武帝非常喜欢汗血宝马。据记载，在汉武帝得了汗血宝马之后，曾作歌咏之，歌曰：太一共西天马下，沾赤汗兮莫流者，逞荣与西一万里，秦安匹西戎的有。汉武帝非常喜欢汗血宝马，同时他为了改善国内的马种质量，想大量夺取汗血宝马，甚至汉朝还因此与当时西域的大宛国发生两次血腥的战争。后来大宛国与汉朝议和，允许汉军自行选马，并约定以后每年大宛向汉朝选送两匹良马。汗血宝马在汉朝传入中国，从那以后关于汗血宝马的传说就在中国流传了千年。可是从元朝之后，汗血宝马就慢慢淡出了中国，甚至没了丝毫踪迹。问题来了，汗血宝马为何在中国消失呢？如今又在哪里呢？其实原因很简单，汗血宝马虽然很不错，速度非常快，但它也有自己的缺点，它负重能力不强。要知道在古代，士兵骑马作战，身披甲胄，手提兵器，总重相当大，因此慢慢的汗血宝马就被更符合战争的蒙古马代替了。其实汗血宝马在现在也存在，就在如今的土库曼斯坦，还是土库曼斯坦的国宝，数量也不多，只有2000多匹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